校，作者林徽因。是谁笑得那样甜，那样深，那样圆转，一串一串明珠，大小闪着光亮，蹦出天真。清泉地浮动，反流到水面上，灿烂分散。是谁笑得好花开了一朵，那样轻盈，不惊起谁。细香无意中，随着风过，浮在短墙，丝丝在斜阳前挂着留念。是谁笑成这百层塔高耸，让不知名鸟雀来盘旋？是谁笑成这万千个风铃的转动，从每一层疏离的檐边摇上云天？